欢迎收看潘大帅的食肉裂视频。大家好，我是潘大帅。圣心医院出生点位往大门去，大门那边会有一个人，这个人的位置相对来说比较好抓。看一下勘探员，没吃到磁铁，没插刀，直接抽到前锋。抽一刀，这个时候看前锋敢不敢过来。有这个想法，看到人起来了。哎，这里着急了。然后那个勘探员呢还进了医院，这把血亏，这一手误认击倒这个前锋我们是不亏的，但是没击倒就血炸了，秒倒的勘探员。不过这里这个前锋我势在必得，拉了个大球走了。很可惜这一刀误认没打中。先知还有一个鸟，从天湖到天炸一线，哇，这个就有点炸了，幸好他在这个点位还给了一点点机会。一定等他拉完球，看看我怎么办。只知道一个勘探员交掉自摸，这里我要挂到这台电机处来干扰这台电机，慢慢的从保平开始做。劣势局谁都会有，但并不是谁都能打得起这个翻盘的。顶鸟，那边救，让他救，我守这台电机为主。这应该是没球了。哎，哇，这把这个前锋还有球，玩得好，玩得好，玩得好，可以，没关系，我继续来防守。他们就差外置，一台机在修，我守住台电机有机会翻的。佣兵应该就在这边附近压着，看见了逼他救人，砍一个护臂，一刀无刃，再补一刀。先知还有个鸟，等误认，打倒先知，我要挂回去，看外面的电机。前锋被摸满，还能来救一波人，不着急，继续守。刚才细节应该再好一点，就是在佣兵那边插个眼。前锋要过来了，应该是在这边。拦下，电机亮，我的妈！
这个都能压好，可以。这个鸟现在才交出来，你也可以。保平，他会翻这个戳，击倒，管前门。 别急，插个眼，回来挂人。门不能开掉，再过一会儿我有传送，先抓佣兵，等隐身，先保平。 第二是挂进以后再看，看看探员会不会来砸我。保住平局不亏，找机会。后门应该已经开掉了，这里耳鸣还在。消失，切传送。不急着传，这个时候的传送只是拿来吓人的。 仅仅只是拿来吓唬吓唬他，门没开，传回去防守，求稳，翻出去，门还是没有开，勘探员，佣兵过半。 救人吗？门没有开，不着急。击倒。 走不走？不走，我牵起来气球刀打你走。还有个佣兵，爬不掉，翻盘成功。 心态保持得稳住，那么求生者就会给机会。这把赢得很舒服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